真的很谢谢凤凰艺能还有明视的照顾，然后让我们夫妻可以在这边一同受到打拼，对，一同打拼，受到他们照顾，然后照顾好我们的家庭。嗯，当然不会，不会。姐姐，他已经绑起来一年多了啦。对，如果能够突破重围的话，我也佩服他。如果没有绑起来的话，早就怀孕了。毕竟不能啦，对，从美国回来嘛，对不对？我们还是有认真的绑了才敢去的。笑成这样，害不害臊啊你？没有，这夫妻一起，我们第一个蜜月啊的这个，对，我想大家结过婚的大家都可以知道。导演你在旁边傻笑什么？我也绑起来没差。是他推荐我去绑起来绑的，就是导演鼓励他交团的。是不是有点热？我觉得是。就一个礼拜而已。对，我们扣掉飞的时间，其实算五天了。我们一个礼拜加飞嘛，那当然四个孩子在家里，很谢谢家人可以帮忙照顾，所以我们也不可能真的就放着，然后去玩个一个月还是什么，也不可能。然后毕竟台湾的工作，对啊，教会的服饰，我们要配合即将要上档的决胜的挥拍的宣传等等之类的，就还有的新书也在跑。有这一个礼拜已经很幸福了啦，我们非常珍惜。调时差最深刻的真的没有啦，就是对，我觉得很深刻的就是我老婆的早餐被鸽子吃走了嘛，很多很多那边很多的生物它都很亲人，就是都来抢食啊，然后我觉得每一天的心情都很不一样，然后这一趟旅程我觉得我们夫妻有很多的关系上面的进步，因为毕竟从我们结婚生小孩一路走来都很少有两人时光，那这真的是蛮难得的一个，从上飞机那一刻开始就腻在一起，到下飞机那一刻，对，回到家进家门之后就被分开了。对，大概就这样，可以明白度蜜月的真正意义其实是要fresh 你们两个之间的那个情感，然后回到起初的爱，这样那个泳装辣到不行，就是我忘了你结婚这件事了。谢谢我老婆帮我圆梦，就是看了一场 NBA， 对，在我喜欢的球员退休以前可以圆梦。而且因为东彦，我跟东彦其实因为小时候家境比较辛苦的关系啦，所以我们其实以前是不舍得在出国游玩这件事情上面花钱的。那我觉得也有了一个新的进步。人生第一次出国游玩就挑战这个 level 比较高的，所以我们第一天在饭店想说，老婆我们小眯一下，因为有点时差。对。然后晚上我们去找一间好吃的餐厅吃饭小酌一下，三点想说设个闹钟四点起来，已经晚上八点了。就是、完全敌不过，完全没有办法抵挡。对。佳琪去美国有花很多。没有没有，我堂姐说，我从来没有看过像你们这么不爱买的。我们就买了四个孩子跟妈妈的礼物，然后我们一人差不多买了三五件衣服这样。然后因为很多的时间都在享受那个环境啊、天气啊，在认识那个世界，所以我们几乎没有 shopping 的行程。那12年来，其实我觉得特别多的感动啦。今天参与这个盛会，很多的回忆。那尤其是就是赵总上任之后，其实我觉得他真的是用爱在带领我们大家，就是在这个工作的场合当中，哇，真的感受到很多很多家的温暖。那不管是生日的问候啊，或者是我们在工作的时候他都会来惊喜探班呐、啊，然后又或者是各样的公益活动，他都带领着我们，希望可以发挥我们的影响力，然后带给这一片土地更多的爱，这样。哇，第一次那就是在我的老师Gil小贺啊、就看到这多清纯啊，对，不知天高地厚的这个黄毛小子。对，其实我可能相对起来跟嘉伟跟琪琪比起来会比较短一些。我在明视的头三年成家，现在回锅的这三年在立业，真的很谢谢明视。那一迁回凤凰，我就连拍了3档戏。然后现在在休息，然后准备接下来的市井豪门嘛。